年底选战三角都还有一个地方就是在苗栗了，因为这一次蓝营分裂了。我们来看到民进党其实提名的是徐定真，他主打说要告别财政黑洞、黑金和派系，还说要喊话选民集中选票，让他可以打破这个五五波的选情。而其实徐定真他是无党籍的身份，过去当选头份镇长和市长，在2018年的时候，当时民进党李让那时候他是选苗栗县长初次提升就获得了37%的选票，也创下了绿营过去在这边的一个记录。那么2020的总统大选，当时蔡英文在苗栗也拿下了45%，韩国瑜是稍稍的领先，有50%。不过我们看到，在这一次呢，蓝营的部分，谢福宏被提名之后，引发了中东锦的不满，因此脱党参选，最后也被开除党籍了。那当然了，很关键是说在地的，像是陈超敏立委有没有来认真辅选呢？所以罗志镇就大酸说，其实实际上啊是放手谢福宏，也按住中东锦，等于是在挺黑金嘛。那当然这一次哦，也被民进党视作是最有可能蓝天变绿地的机会。如果成真的话呢，因为苗栗过去72年来从来没有政党轮替过，他们也认为这是最有可能的翻转机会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